今天是如果依照小英总统，我觉得还是要以这个为主啦哈，因为说真的，到目前为止我嘛是回灰啊啦，好像嘛，因为到底发不发第一次记者会的时候，我听起来觉得是不会发，因为还有很多什么国际的变动或什么，但是这两天因为有很多文告那一天的时候，确实是让我们大家都吓了一大跳，捏了一把冷汗哦。那天在整个媒体出来之后，说真的，我们是电话接不完哈，而且。 整个LINE好像是炸锅一样哦，所以我们才在我们的脸书也好，包括就是在休假的最后一天，我也是提了一个说真的，就是一个小建议啦哈。我觉得这个部分，因为4500亿，这是你财政部说的，你财政部既然敢说我们超征收，而且我必须强调，超征收是因为我们当时候的税入没有编得这么高，然后呢，现在。 税入真的到年终的时候汇结起来，确实是比我们原本的税入还多，所以财政部是做账的公布。可是这就错，你今天如果你们要让小英总统的文旦原告去说那些话，那请你们行政院提早把所有的问题，当你财政部要讲这些话的时候，这些是你提早就应该把所谓的亏损啊等等，你应该算完之后都算完之后，你才对外讲，你不是那种。 所谓片段式的，好像要带给人民一个期待，说你看我们的经济很好，税收很好。可是当你这样讲完之后，你又要不断的让小英总统去承担这个东西，说啊没有，我们还有再生能源，然后我们还有什么亏损，请问民众听得下去吗？听不下去。所以在当下我们就说，既然。 财政部对外说超征收了4500亿，这一句话也已经都深刻在人民的心中了，你就不要再往后说。你只能说我有哪些预备，好，我可能没有办法4500亿拿出来完全发放现金，我要一些准备，这些人民还听得下去。可是你说完全没有，这个听不下去，所以我相信小英应该是。 有听到我们的声音，而且真的这个炸锅其实说真的不是小炸锅，所以小英总统就讲嘛吼，我们将保留一定的额度用发现金的方式来作为全民共享的方案，就是说会发现金，然后会经由所有的行政院团队估算完之后再去做一个比较合理的所谓发放现金的部分，而且当时还在说振兴券还是现金，我们就一致主张不要再发券了，光这些券你就已经还不积极了，在过年前一定来不及嘛，你要这个券还是人家说你要发，还要一来要发这个行政费用不需要直接给现金，然后呢这个方案有说到。 这个方案所需要的法院根据跟预算编列，必须经由立法院的同意，这不是问题，因为我们到13号，所以朝野协商，只要大家 OK 没有问题，大家都认为要发嘛，总是国民党不会反对吧？那既然这样子，我们就是以最快的速度，法院也 OK 了，然后呢，我们的所有预算编列也 OK 了，一次到位，给人民一个好的过年。义福，你。 这么资深的活化石，听起来算不算是峰回路转？然后，可是有一点哦，因为如果讲元旦的时候那个记者会说是不发，田飞刚才讲，因为你这几天看到很多民进党的委员都跳出来，包括田飞，就都跳出来讲说要发要炸锅啊什么什么这些，所以这个是小英听到了他们自己党里面的声音或是民众的声音了吗？但另外有人解读说，这是某种程度代表小英总统因为还剩下一年的任期。 所以也不得不跟所有的这些委员再妥协吗？我记得我在这边就讲过嘛，哈，就是当初马英九要非消费券的时候，在立特别条例的时候，黄金平问了柯建铭总召一句话：“你敢不敢得罪全民？”他们说不敢。他就是让他过，只是大家谈怎么发跟那个数字的问题嘛。那现在这个问题也是一样啊，蔡英文敢不敢得罪全民？ 民进党敢不敢得罪全民？可是，一开始那个记者会，你听起来不是像是说不发吗？当初他们没有谈这个问题，其实国安会议前内部有稍微做讨论啊。问题是，来不及在过年前发了。重点是来不及。你就像廷妃刚才讲的嘛，你消费券一定要有什么招标，那个是绝对来不及了哈。那发现金来得及吗？怎么领？ 其实它是一个很头痛的问题，所以那时候就是因为年前
判断是来不及了。所以如果现在讲出来，让大家年前有一种期待，是不是反而更不好？所以干脆不要提，干脆不要提，好。然后讲了一个含含混混的所谓的全民共享，也告诉你没有讨论发现金或是消费券的问题。其实你注意看蔡英文里面所有的讲话，他没有很明确的说我不发或我要发，所以就变成一些很奇怪的，就大家各自解读了吧，哦。但是你最简单的一个问题嘛，你叫这些立委怎么去面对选民嘛？你蔡英文没有做明确的决定，那接下来就是立委要去受难啊。那立委受难的话，那很简单啊，2024年谁在选？立委跟赖清德啊，可能是赖清德选啊，那你蔡英文不选了，欸？一夫，你刚刚讲说一开始没有讲得很明确要发不发，因为大部分人，包括像管碧玲管委员。这是自由时报的报道，他们用的标就是蔡英文不发现金，呼吁民众理解。然后管妈说，人民感受失落多于体谅。所以这个意思就是大家的解读就是不发。然后后来因为很多的委员，就像你说的嘛，2024是廷妃要选了，是管妈或其他的一些人，可能他们要选，他们总是要让大家知道，我们大家一起共享。如果有富贵共享，如果苦难的时候大家一起共同承担。某种程度是这个意思嘛？这就我刚才讲的说，要不要得罪全民嘛？如果蔡英文讲的不清不楚，让大家都觉得不发了，那得罪全民谁去承受？选举的时候这些立委去承受啊，赖清德要去承受啊。所以立委在这一方面也提了很多意见嘛，都有发出声音来嘛。这个就很简单的一件事，就是说这些立委未来是立委要去面对民意嘛。你蔡英文做出来的是让人民不满的话，这些人都要遭殃啊。所以你也看得出来，在最后一年的时候，其实蔡英文就是任期要结束了。但是这些立委的政治生命要跟着一起结束吗？不跟着一起结束，那就只好讲一些话。那这些话讲出来，当然你说蔡英文听进去没听到，当然听到了。那听到了要做怎么样的决定？那他现在就是决定做出来，但是很清楚一件事嘛，还是过年后嘛。当然，行政院大家的想法就是我上次说的马英九的那个做法，就是特别条例编列预算怎么样 ？OK。那到底时程上如果走这一条路是来不及了，但是如果预算现在在立法院嘛，我就不懂，如果提预算案的再修正案，二读结束前提预算案的再修正案，至少这笔钱很快应该会有个着落，但是来得及来不及发，没关系，那是另外一回事。大家当然最好过年前的拿，那就算不是，那延个一个礼拜、两个礼拜、一个月也能接受。很多人的意思是说，好歹你要发，就是说发与不发这件事情明确就好，态度嘛，就是你态度要明确，这就很简单嘛。就是说，大家为什么会觉得好像民调上面支持延长兵役的多，但是九合一选举为什么会被列为一个对民进党不利的选举因素？因为最终一件事情叫做你给人民是不确定的答案嘛，所以人民才会觉得你到底在干什么。那这一次也一样啊，你到底发不发？你到底在干什么？好，可是这件事情，小平，很简单，第一个。这是苏贞昌院长在今天，是他先讲说，哦，这1800亿其实应该什么什么 ，OK， 大家才发现说，哦，原来是可能会发。而现在看起来，对民党来讲的话，第一个，2024要选得好，除了2022的不利因素要拿掉以外，过程当你听到最近有一些民党的朋友会讲说，要不要那个要不要改组啦，包括部分改组还是全部改组。然后今天呢，也有媒体讲说，是不是包括陈建仁前副总统。然后跟郑文灿可能是正副阁揆的搭，大概已经是这样。可是今天有另外一则，陈其迈高雄市长直接出来讲说，苏奎应该要留任啊。然后你最近看到苏院长还有影片有没有？我第一次看到的时候，我以为是别人 cosplay 他做的，就这个人太狠了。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到那则影片，我以为结果后来不是，是苏院长他们的小编做的。那某种当然那是在讲说他的魄力了，他们是用狠那个字，就是他的魄力什么什么。
显然对民党来讲的话，阁揆动与不动，对于未来这一仗还是会有影响，影响大了。现在很乱了啊！简单讲，蔡英文呢还是不肯放弃他的这个叫做那个不愿意跛脚了。他心里想谁做，苏贞昌继续做，继续做对赖清德好不好？非常不好啊！可是对蔡英文不跛脚好不好？非常好啊，非常厉害，说还在抵抗，这两个还真是。这叫做蔡苏体制哦，紧密结合的第一个。这蔡英文的心思换不换阁揆是他决定，是压力太大，压力太大就要换现金嘛，发现金嘛，本来不发，那要不要换？好，大家多少在抢啊。但每个听到很多版本，洪化石应该听到很多版本，我听到的版本哈，民进党高层的版本是已经定调，本来前几天定调就是郑文灿，然后那可是又听到什么版本呢？郑文灿是正的，那负的是陈时中。那现在这个新闻看起来高端又弄出来收左，对，收左基亚，那高端弄出来对谁不好？所以又有说黄阳明不说可能高端的官司扯到院长苏院长，那当然陈建仁跟这个大力推销跟陈时中，尤其陈时中是卫福部长，当然牵扯的更就是受害更大。那是不是陈时中？也要抢，也有说，又一说，陈志忠也对这院长有兴趣，而不只是干预副院长。不，我听到没办法证实了。当然，我认为比较主流的那陈建仁，你出来，难道赖清德就我主席以后唯一的总统候选人，我就照单全收？你今天弄个混血的郑文灿给我还勉强接受。他跟蔡英文也可以沟通，郑文灿，而陈建仁完全是小英的人，我为什么要这个人当行政院长？就中间千丝万缕，至少一年五个月，还有那个大位置啊。那个一年2.2兆的这个整个这个院长的大会，所以还在斗哦，还在斗，那当然继续走下去看蔡英文的意志嘛。OK， 我应该这样讲。